雄三多商圈一间百货爆出楼管动手推员工的事件，目击员工表示，当时正在闭店，双方因为搭乘电梯的问题起了口角，结果下一秒男性楼管就暴走，动手推了年长的女员工，还威胁说要让她没工作。影片曝光之后，百货公司也出面回应，会再做员工教育训练并检讨。别算了，不是，后天如果发生什么状况，你能百货公司楼管对着年长女性员工破口大骂，还出口威胁。我们知道，问题是你后天如果发生什么状况，中间现在没工作。你一天到晚就是跟人家讲说你要让人家没工作。争吵过程全被其他目击员工拍了下来，指控楼管在稍早之前还动手推了年长员工。目击员工公布音档，说啪的一声就是推人当下，会事先录音就是因为这名楼管过去有太多不良记录，还曾在群组骂人是不是没带脑上班。当然这个不可以原谅啊，如果是我遇到应该是错的。事发在高雄三多商圈一间百货，据了解当时正在闭店，楼管要求员工只能搭乘货梯或手扶梯，但当下口齿不清，不少员工没听清楚，跑去搭乘客用的电梯，通通被吼了出来。被推的女员工认为货梯老旧，时常故障，加上客人都离场，为什么不能搭？双方起争执，楼管动手推人，让其他员工忍无可忍，公布影片揭发恶行。每一位员工都应该就是被善待，针对当事人就是做了内部的检讨，以及就是管理在教育的部分。男楼管疑似管理服饰楼层，失控暴走被泼网，底下受害员工一个个出面指证，也让百货公司形象受到伤害。记者陈彦徐宣荣高雄采访报道。